那个人。其实我觉得这个都不重要，主要还是他感觉他这个人，就是他的直播效果不够娱乐，要多多少少搞点娱乐效果出来，观众才爱看。你小心点，我看不到。哦，来，没。蓝开是吧？蓝开是吧 ？OK。没，他正常开，船长没掉血。好的。船长先买蓝上来的。打得好凶。这盘我就跪。这把你肉起来了就直接无敌，打到后期无敌，就变态了。就他妈的买个日炎就站着让对面打，你就一动不动就烧他，都能把他烧死，爽大了。完了，我被逮了。我再过来，好像打不过他。哇，交闪了。可以。他在红包等我，我操，这小老弟。走吧，船长也来了，兄弟，走吧。我没亏了，哎，我直接去下路吃河蟹了。没事。妈的，难受。狼人这东西强啊，不讲道理。加上船长在推你的线，所以他就肆无忌惮了。对。我前期太弱了。3星1000分。哦。你保持一下自己的状态，别被虐了就行。没事，我状态很满。他没什么状态，他把药都打满。快点推啊！再不推来人了。推的太慢了，一队都到了，那好难受。没事，稳着点打就好了。要没机会的话，慢慢来，兄弟，慢慢来。我感觉还是去抓小炮吧，小炮好像好抓一点。现在看他扯不扯了呀？船长应该要交 T 来了，他的线太臭了。船长没闪了。哎呦，船长来了，我没状态，我来不了。船长交闪。前期稍微劣势一点也没有关系的，他们是菜刀头。我有大了。船长有大了是吧？我也有大了，你可以找别人来拼。完了呀！
打他呀，我大哥！你这不打，那不是3个人都要死吗？还是死，不如把这些人换了呢。有还行。哎，这是武者！我操！我操！好奶！什么？当我什么都没说。好奶呀，兄弟！守护者我太顶了呀！可以单吃了，兄弟。这么猛吗？还真是。啊！什么时候我玩石头人打船长的单吃就好了。我操！你他妈的单吃个黄金船长，你不是随随便便吗？我基本上不打上单的，我他妈真就跟船长对线就对线过一次，就他妈和浪迪对线，直接被他打傻了。可以的。冲！好冲，兄弟！我操，好抬，可以，好 K。上了。明天早上你们那边待会晚上几点钟开始啊一般是9点，我到时候看你告诉我。 ？9点 ，OK。哦，那我9点钟起床就行。我有线来了。可以，我走了啊，兄弟。不是看吧，我得看一下时间，它时间好像不固定的，应该是9点，一般来说。我9点钟起床差不多了。9点钟起床，刷牙洗脸，然后买个早饭。可以。船长挺垃圾。船长废了呀，他怎么还被你压刀了？我操，这什么船长？挺垃圾的。我傻了。傻逼找到机会就上来 Q， 不理兵的，贼牛。他还来恶心你，兄弟！我来了，杀他的。我来了。我不知道他在装什么，你觉得自己打得过我吗？啊，铁子，你觉得自己打得过我吗？铁子，他为什么敢来反你的野啊？我的天哪！知道。我操，他真的好离谱呀！这船长给我逗笑了。哦，好台，预判了小炮的闪现给力。狼人在上。这船长也太逗了。这2个人抓不死你的，我感觉打都打不动你。
他还是有点痛的，他这个魔法伤害。双杀了呀！我操，不敢，等我吧不太敢，不太敢，不太敢，我没来。等我吧，等我吧，等我。他肯定不走，他想杀你，你膈应一下。啊，他走在有眼。那我在这等，我在这等他，他会过来的。行。他在这回家。有。是不是要被换了？我死不了。哟，死不了。还有谁？刻意的，刻意的，刻意的，兄弟，开心。都是下路，那我打前方的。下波有大可以踢下来。直接撞中塔。有，他好像是。有。一个 Q。我操，在。可以，好帅的大招！操！哎呦，死！哎呀，他妈的！可以。好笨啊！是不是扛了太多下塔了？是我他妈的顶着塔吃了个塔皮。我就知道，不然船长不可能打得死你的。有点装逼。可以这个路，都要哟，天降小兽。哟，哎呦，这波被辅助带节奏了，这样子越塔确实太危险了，至少等小兵嘛。急了。啊，他们。来一下，来一下，发条来一下，发条来一下，发条，操，来一下呀，大哥，看看龙呀，狼人好像，你妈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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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烧的，你妈的。小炮打不动你，打不动你，拍死他！你妈的，你妈的！哎呦，我操，太离谱了！哎呦，我傻了！哎呦，我操！10多人玩的真他妈快乐！哎呦，太爽了！我操，差点5杀了，兄弟！10多人是我见过最快乐的10多人了。好爽！玩爽了，玩爽！这个太爽了！这发条他妈给了半天信号，死都不来一下，我操！你这腿挺劲用的，好炫！这张我挺喜欢的。好骚啊！你这个挺劲，还能打断自己位移的。能爆桥。哦，糟糕，还有个小炮。7级人了。
好惨！妈的，你看他打你没掉不掉血的，你别 A 他，日炎烫死他！哎呀，我也是这样想的，我操，好贱呀！太贱了，我操！他妈打都打不动我，太爽了，他妈的测到队。太爽了，他妈好快乐。这你们两个凭什么打我呢？你们两个凭啥呢？教一堆技能，然后跑，这挺离谱的。这两哥们儿。哟，好狠！哟，没位置了。飞错人了，我操！哎，死了，飞错人了！这两飞小炮怎么飞到机器人了？一个 Q，我操！太他妈爽了这！哎呦，哎呦，爽大了这把！我感觉比狼人还爽，我操！走吧走吧，要，十没必要。哟，把我夺过来打你是吧？哟，对面的配合实属顶级，我操！打不动你哦，你死了。没事，他们我把 EZ 还烫死了，太爽了！我这他妈真爽大了，玩的。哎，GG了。偷了。